标记了一处地点，前方有危险。人的枪头，前方有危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就来玩地铁模式了啊。但是这个是和平版的地铁啊，不是点地主城啊，不要误会啊，不要误会。现在呢，就跟着队友来这里打个 boss， 看怎么教 boss 做人。漂亮 ，beautiful。现在来准备整装回来，不用讲这么多的，全部投到罢了。嗨，来！哎呀，你的手势真快，很好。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有人吗？来，让我教他的人。人呢？我在那。哎呀，嘿，可以救我吗？哎，人在这边。哎呀，没开麦。是，来跑过来，让我救你先。来，来，都没带门嘛。老弟，露头老弟，看我怎么教你做。哎呀，怎么是打姐呢？哎呀，差点被反杀了。但是我丝毫不慌，还能在别人面前打个药。哎呀，急死了啊！不关我的事啊。嗨，现在我们又来这里打 boss。来这里面。哎呀，有人！哎呀！前方有危险！别人，先走面。哦，你这里来一个，好像是个人机。先走面 ，OK， 是啊，漂亮 ，beautiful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nice。哎呀，吓死我了！子弹给我点。没有116。哎，怎么回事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有人，我差点，哎呀，完了，然后倒了。人的枪头。先伏地先，慢慢爬过去。拿了 M4先，毕竟这是战士。哎呀，怎么教你做人去这？哈，呸，就这。哎呀，先救队友先。56子弹。然后我们再来打 boss。为什么要左将左宰？哎，死了吗？人机。不好意思，看到有人在直播。哎，再见，来不及回走哎。哎，走人，速舔速决。哦，离开喽，撤离喽，拜拜了您嘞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面，拜拜。